豆腐，2面去皮儿，每块切8小块，晾干，用猪油热灼，略撒盐花。翻身后，药酒1大杯，大虾米18，用秋油小杯过1回，加糖1撮，再滚1回。细葱半寸许，切120段，后缓缓的起锅呀，这才叫会吃啊！万岁爷可怜啊，他能吃些什么呢？